大家看这个海边城市，这楼多棒啊！盖，跟昨天跟前天那形成鲜明的对比，发展不均衡。这还有一点啊，刚才我没说，就是你像墨西哥也好，哥伦比亚也好啊，就他们啊，到哪儿都有那种，尤其像墨西哥，到哪儿都有那种那个 WiFi，几乎啊，它那个像墨西哥那种城市啊，墨西哥城，几乎 WiFi 都已经快覆盖了整个这个城市了。你其实有的时候你买那电话卡啊，其实意义都不大了，在墨西哥城，它特别方便。难怪咱们那么多中国人去那儿做生意创业，真的特别方便。那个城市啊，真是性价比特别高的一个城市，墨西哥城。墨西哥，我觉得我未来有可能还会在墨西哥那什么居住。夏天的时候呢，我就在加拿大；冬天的时候，我就去墨西哥。墨西哥那个国家居住的那个怎么说呢？就是它那个性价比特别高。哥伦比亚也挺高的，哥伦比亚的物价比墨西哥还低。现在我看来，就我走这些国家里，哥伦比亚的物价是最低的，没有比哥伦比亚再低的地儿。衣食住行都很方便，很便宜。我这回啊，回去之后，就是到时候往回翻的时候，我还得再去趟哥伦比亚。我去趟哥伦比亚的沿海城市，就上次啊就都没去，麦德林、波哥大都不是沿海城市。我这回呢去一趟哥伦比亚最北边那个，就是马尔克斯，加西亚马尔克斯定居的那个城市啊，我去那儿转转，还得去一趟，那个地儿性价比很高。最南边，我想去趟乌斯怀亚，阿根廷的那个一个港口城市，是最最南边的。然后到时候看看能不能去南极。我有好几个朋友都去过南极，到时候我也去看看去。但是我总是觉得吧，南极可能没有什么可去的。就是那地儿吧，就是无非就是冰川。像我这在加拿大待的时间长的人，对这种东西已经没有什么感觉了。我觉得南极啊，它那个气候的形成就是因为高原嘛，加上它那个处于这个高纬度地区，所以呢，就是它气候极寒，比北极还要寒冷得多。南极好像是-60多度吧，所以我觉得给我的感觉好像没什么可去的。到时候看情况吧。最近啊，跟我家人聊天视频，就明显发现我晒黑了，我晒黑了很多。
我去前头啊，从前头下去，我想去海边转转。现在啊，我想吐槽一下这个自媒体的这个收入哈，虽然我那流量不算高吧，但是也有几期高的。我看就是自媒体的收入也太低了，这不是一般的低，这要指望这个，我跟你讲，支撑起来整个这个旅程啊，几乎是没有，我觉得没有太大可能的。我要早几年可能行，我看他们早几年粉丝有上百万的那种啊，可能他收入还行。一集呢能弄个流量啊几十万的，这个我觉得能支撑起整个旅程来。你要一集就几万，哎呀，你像我那有的几百，根本就支撑不起，连房费都付不起。所以我不知道那帮自媒体主他们是通过什么方法，就是他们是这个收入经济来源是跟哪儿来的，我都不知道。就是可能我看有一个叫那个月月那个小女孩，她说她一年还攒了10万，没不仅没花钱，我不知道她那可能是代购吧，就所说代购。反正你要单凭旅游这东西赚取视频流，反正你这么说吧，也我觉得最多就是 cover 住啊，就是把你那个成本覆盖住就最多了啊，最多了。我觉得你要指望靠这挣钱，我觉得挺难的啊，挺难的，发财就更不太可能了。你靠自媒体本身发财，我觉得是没流量，广告流量发财是没有太没什么戏的。那当然你可能通过流量呢，你比如说你做一些个其他的事情啊，拿流量，那有可能会盈利。你比如说，你通过流量你卖你的东西啊，什么这种，可能能盈利。但是如果你要单纯靠这个视频的这个流量来说，这个不行，赚不了钱。这不是一个特别好的生意，我觉得。啊，你这边景色多棒！这也是一个 park， 这儿最有名就是昨天我带大家看那叫爱情公园，那个是最有名的，是必去的景点之一。反正我一般到哪儿吧，我就把这个必去景点都去一遍就完事儿了。厄瓜多尔那个国家哈，给我的感觉啊，就是你要说旅游的话，性价比也不高。厄瓜多尔的消费水平啊也不低，客观讲，花美刀的国家嘛，消费水平也不低。然后呢，它没什么太多的这个，就是厄瓜多尔大陆啊，没什么太多景点。但是厄瓜多尔有一个岛，那个岛上哈，就是有好多景点。我一个人吧，我就不愿意去那种就是景区了。我打算就是说我这回看完整个这个南美的这一趟行程之后，一些景区的话我跟我家人一块儿去。我一个人的话我就
转转这种商业区啊什么，我主要是想看看，考察考察啊，值不值得，这些地儿值不值得这个投资啊，这些地儿值不值得这个居住啊，我想看看这些东西。嗯，我今天我想到时候找一个那个。